创。第三步是昨天想走过一刻，过的这一刻是与第一步这个，这是第一步上面的猪猪。第三步过与它相邻的这一颗猪猪，这一颗。然后右行加一颗，这里形成一个三猪圈。第四步，左线向左过一颗，过的是这个五猪圈上的哈。左过一，左线加上两颗色珠，第五步右线向右过一颗，右过这个四珠圈上的一颗，右过一，然后拿右线加上两颗，右过一又加两颗色珠，然后下一步左线，注意哈，左线加上一颗色珠，加上一颗色珠之后过这个身体上的这一颗珠子，这一颗，注意这个方向哈，从外向内过上这一颗之后，再过这边这个四珠圈上的这一颗，然后左线再向前过上刚刚加的这一颗，一直都是这一根线完成的哈。然后右手边的线加上两颗色珠，下一步左线过身体上的这剩下的这一颗，然后再过第一组身体上剩下的这一颗没过嘛，然后再过第一个四珠圈上的这一颗，左过二，然后任意一个线加上一颗色珠，然后呢，下一步右线往下是第一步，右线加上三颗色珠，啊，三颗白的，第二步二三四都是左过一，右线加上两颗白。第二步左过一，右加两颗白。第三步还是左过一，右加两颗白。第四步左过一。
右线加上两颗白。第五步，左不动，右线加上三颗白。第六步，左线向左过一颗粉色的，就一颗主色。右线加上两颗白。第七步，左线过第一颗四柱墙上的白，左过一。然后拿左线加上两颗白。注意第七步上左过一，左加两颗白。哦，这里第七步拆一下啊。第七步左线向左过上一颗之后，然后这边是右线嘛哈，拿右线加上一颗白。又加一颗白之后，这边这是有两颗白色的，咱们从上往下过上，依次过这两颗白。过上这两颗白之后，再过刚刚加的这一颗白色的。这里先自然形成一个三轴圈，然后这时候再拿任意一个线打，加上一颗白色的打钩，打扣。后右线向右过上一颗白，过它对面的这一颗白，这时候任意一个线加上一颗白，然后呢这里自然形成一个五柱圈，咱们用鱼线把这个五颗珠珠绕一下。如果你的线比较细的话，大家就打死结来藏线，如果线比较粗的话，大家就采用打扣的方式来接尾，就这样套住另一个线，这样。大家注意做完之后呢哈，这个线打完扣之后还是照样得多过几组。多绕几次线，好，然后解决就可以。线做另一个腿，另一个腿在它，这是正中间这个五，跟它隔开，下一个这边这个五上，下面的。这边这个五圈，我看一下，咱们从哪里起？好，咱们就从这个五，这是这一排嘛，哈，这一排五根，这个五根下边这个六共用的这颗珠珠起，然后这样，这边是左线，这边是右线。第一步，又加三，
第二部，左线向左过一颗，右线加上两颗。过的都是这个五珠圈上的珠珠啊。第三步，左不动，右加三。第四步，左线向左过一，第三颗珠子左过一，刚刚过了两颗了哈，这是该过第三颗，左过一，右线加上一颗色珠。第四步，左过一，右加二。左过一，右加二。第五步，左过一，左过底六珠圈剩下的这一颗珠珠，过一颗，右线加一颗，这里形成一个三珠圈。左过一，左过第一个四珠圈上的这一颗，然后左线加上两颗色珠。第八步，右过一，左加二。现在是三珠圈，下步是右过二。右过二，然后任意一个线加上一颗，好，往下就跟那边那个差不多了。咱们拿左线加，然后加白的第一步，左加三颗白，第二步还是右不动，左加三颗白，第三步右过一，右线加上两颗白。第四步，左过一白，然
然后任意一个线加上一个白。第五步，右线向右过上一个白，左加两个白。第六步，右过一颗色珠，然后左线加上两颗白。第七步，右过一颗色珠，左线加上两颗白。第八步，右过二，然后任意一个线加上一颗白。往下呢是左线过上两颗白。右线向右过上一颗白。然后任意一个线加上一个白，线比较短了。然后这里自然形成一个三珠圈，我们把这个三珠圈大家用鱼线给它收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我找鱼线做它这个耳朵吧，这个耳朵也是挺简单的啊。这里吧，这里有个两黑四白组成的六柱圈，往右是个五柱圈，再往右是个六柱圈，这六柱圈上面有两个五柱圈，这里全是四柱圈，在这两个五柱圈底下这两颗，也就是说这个六柱圈上面这两颗珠珠，咱们过一下，左边耳朵也是这样的哈。过上之后这样放吧，然后这边是左线，那边是右线。第一步，拿左手边的，拿右线，好，顺右手顺着上，又加两颗色珠，然后第二步，左线加上五颗色珠。第三步，右过一，又加三颗色珠，右过一，又加三颗色珠。第四步，左过一，哪个线加四颗色珠也行啊，我拿右线加四颗色珠吧，又加四颗色珠。打好扣之后呢，过到这个六珠圈正上边这一颗，右线向右再过一颗，然后这个线就在这个六珠圈尖的这里，这个线再加上一颗珠子，然后往下绕，绕到底下这儿，这样就是把这个耳朵让它尖一点。然后左边这个线呢也是往下绕，绕到这个底下这颗珠珠上面，这一颗珠珠上面，如果是在这边这个耳朵也是绕到那边，大家到了这里之后，绕到这里之后很容易就能看到这里比较空是吧，
比较空的话，再加上后面这根线加上一颗色柱。然后再两个线绕底下这两颗白绕到一起，打死结就行了。这样就给它补上一颗珠子，然后两个线打死结，藏线就可以了。这样这个耳朵就做好了，另一边的耳朵也是这样。做好之后，剩下的鱼线大家顺着这个珠珠多过几次绕线打结哈。这样这个就做好了，然后该做它这个手不需要太长的一片。这样吧，先做左边这个再拿一起头，再看见正中间这是两颗六，这个不怎么对称啊，但是大家能看到这两个六就可以了。左边这个六靠左有个五竹圈，就在这个五竹圈上来做，过这个五竹圈底下这两颗珠珠。线加上两颗白色的，这里是个四珠圈。第二步左过一，右线加上三颗，左线向上过这个五珠圈上的一颗。右线加上三颗白，这里是个五珠圈。然后第三步，左线向上过与它相邻的五珠圈上的这一颗，左过一。然后拿左线加上两颗色珠，这里退一下啊。做完第二步是左过一，右加三颗白之后，第三步左线向左过上一颗色珠，然后右线再向右过这个五珠圈上的一颗，又再向上过一颗，然后拿任意一个线加上一颗白就行了。这样还是四珠圈，然后这样表面这里就有三颗珠珠了，围着这三个珠子做上三个四。一共需要做两层就可以了，围绕这三颗白哈，做上三个四，做上用的都是白的，前两层都是白的啊。第一步，又加三白，第二步，左过这边一颗白，又加两颗白。第三步，左线向左过上两颗，右线加上一颗白。下一层还是围绕表面这三颗珠子做上三个四珠圈。第一步，右加三白。第二步，左过一，
又加两颗白。第三步，左过二，又加一颗白。然后下一层很简单，右线加上两颗小黑，这一层是三个三，又加两颗小黑，打不了扣的情况下大家都知道对穿吧。第二步，左过一，然后加一颗小黑，然后第三个三珠圈是自然形成的，大家自己把这个珠圈绕一下线就可以了，我的线。然后咱们再提一下做另一个胳膊，另一个胳膊的位置大家注意一下啊，在这个脚上来，这边这是两个六柱圈，往这边这是一个五柱圈，再往再靠后的第四个五柱圈上，两个六，两个五，在这一个五柱圈上来起，咱们过这个五柱圈上面的这一颗柱子，这是两个六嘛，两个六跟这个五共用的，这是这两颗，然后过这两颗中间冲上来的这一颗。过上它之后，这样倒着放，然后这样这边就是右线，咱们这样做起来顺手一点。右线加上三颗白，做好之后是这种效果。然后第二步，左线向左过上这一颗色珠，右线向右再过上一颗白珠。如果左线不好往下过了，咱们就从底下掏过来。然后右线再向上过上一颗白的啊，也就是左右各过一，然后右线加上两颗白，好，最后一步，左线向左过上两颗色珠。任意一个线加上一颗白色的，好，然后看这个表面，这里又有三颗白，又围绕这三颗白做上两层三个四，往下就跟另一个胳膊开始做法就是一样的哈。第一步又加三，第二步左线向左过上一，右线加上两颗白，第三步左线过两颗，右线加上一颗白。下一层呢，还是做上三个四珠圈。第一步，又加三颗白。
第二步左过一，又加两颗白。第三步左过二。又加一颗白，然后最后一层又是围绕表面的第三颗珠子做上三个三，用的是黑色的。第一步又加二，第二步左过一，又加一。好，还是自然形成的这个三颗珠珠，大家自己收一下，再找一节鱼线，再细一点吧。整上这个该做它这个鼻子了。这里有点乱哈，自己大家自己藏线。看眼睛之间呢有两个六步圈，眼睛之间有两个六步圈，这两个六步圈，两个六步圈底下有架着一个六步圈，就在这个六步圈哪一颗起都可以，从靠左的这一颗起吧。起上线之后这样放，这边是左线，这边是右线。第一步拿右手边的线加上三颗色珠，二三四五六，二三四，二三四五，第二步到第五步，就是说，二、三、四、五，二到五都是左左过一，右线加上两颗色珠。左过一，又加两颗色。第三步，左过一，右线加上两颗色珠。第四步还是左过一，就是围绕这个六珠圈做上六个四，第一层。右线加上两颗色珠。第五步左过一，又加两颗色珠。第六步左过二，
过六柱桥上的一颗白，再过第一组上面的褐色珠，任意一个线加上一颗色珠，然后咱们组，它教程上面哈、有，不知道有没有说，这里有没有收紧这里？我感觉这里比较收紧一下比较好啊。我先把这两个收紧一下，就是左线向左过一二三四，右线向右过一二三，绕到两个线在这两个上面，这两个珠珠上面。不收紧它，感觉它做出来有一点点调不对称。左过四，右线过上三颗，再将这里自己过啊，这个线不好过了，过它，对穿完之后这样倒着放它。大家用手给它挤一下，然后边挤边拉，这样做出来这个是假绳的。然后不管正着拿倒着拿都一样了。现在左线加上一颗黑，右线加上一黑一色，这时候哪个是左右线都一样，反正在右线啊，左线加一黑，右线加一黑一色，在这个色柱上面打扣就行了。打好扣之后呢，两个线得穿到对底下，这不是左右两个，这是上面这两个，左右两个刨去，这是对称的，过底下这两颗，然后两个线打结就可以了。反正就是绑到这里就行。就是收了的，收了之后这个鼻子显得立体一点，这个是没有收，边边没有收，这个就是做好六个四之后边缘的这些珠子没有收，看做出来比较松了。然后这里大家自己藏线就可以了，到此为止这个鼻涕珠就做好了。但是个人感觉它这样坐不住，后边再给它加一个尾巴比较好。看一下，不然咱们就加一个尾巴。这里最起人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加一个尾巴是什么效果。它这个尾巴其实跟熊的那个也差不多啊，再到后边这个六柱圈上吧，这是六五六五这一层，来到这个六柱圈上，过底下的这两颗。咱们这里是尝试啊，不知道是我那个图纸不全还是怎么的，没有看到一个尾巴，加上尾巴它就能做起来了。这尾巴用色珠也行，用白珠也行。我这里用白珠吧，右线加上三颗白，二三四都是左过一，又加两颗白，
第三步还是左过一右加两颗白，这样能做出来哈。第四步左过一右加两颗白，第五步左过二右加一颗白，右线加上一颗白，下一层，右过一，右线先右过一颗，右线加上，我看一下啊，加一颗白什么线？右过一，又加一颗白，也是青号。然后这边，算了，我这边再弄一下吧。第二步，第一步右过一，又加一颗白；第二步左过一，又加。拆了吧，我忘了那个之前那个熊是，好像是，啊，这一层还拆到第一步，右线向右过一，拿右线加上两颗白，这里是个四柱圈啊，第一步，这样就可能就对了。第一步右过一，又加两颗白；第二步左过一，加上一颗白。啊，这样就行了。然后最后一步把这个自然形成的四柱圈，大家收紧一下就可以了。这样，这个柱就能做起来了。还有哪里没有录？这个应该全部加完了。好，今天这个就录制到这里吧。大家制作过程中有什么不懂的，再联系咱们，好吧？或者是联系咱们剑三旺旺或者 QQ 都可以。好，这个六厘的七彩珠和这个八的珠中珠做法。啊，这个尾巴我看一下用了多少颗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颗。如果材料包里面你看一下色珠或者是白珠哪颗有十三颗，十三颗就足够了做这个尾巴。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十三颗。好，连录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